某物以12公尺每秒的初速度向北行驶，我们呢另 y 方向叫做北，所以 y 我就向北，那 x 方向呢就向东，所以 vy 等于12，而且它做等速运动。好，然后呢它现在受到加速度8公尺每秒平方向东，所以我叫做 ax 向八。好，那它是做什么运动？做等加速度运动。哦，因为他说他的加速度是固定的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带等加速度直线运动的公式了。所以这个 x 方向的末速啊，就会等于 x 方向的初速加加速度乘以时间，这个是等加速度运动的公式。那这个 x 方向初速度呢，也就是东边的初速度呢，你可以看到他说这个物体哈，用12公尺每秒的初速度向北，所以这个向东的初速度呢，就是零。因为它向北的初速度，好，那这个是零的话，那这个 a 等于八嘛，所以这就是8t，所以它的水平速度啊就是8t，然后它的这个应该说向东速度是8t，那向北速度就是12，所以它的速度可以写成8ti，i 就向东，加12j，j 就是向北，好，然后呢我们代 t 等于二代进去，就发现是16i 加12j。那它的大小呢，就是用毕氏定理求出来是20公尺每秒。